草屯镇三角里居民期盼已久的里集会所二楼增建工程，终于在里长及各级长官的奔波及努力之下筹措到经费，未来完工之后必定能让社区居民有更充足的场域使用。草屯镇公所全力来支持啊，让我们可以顺利啊，把它标出来啊，我们山脚里这是最好的福利啊。我们的班现在有很多所在无法度它无咧场地来使用，因此咱袂像别人讲作为文资馆。那前建完成了吼，咱这班拢当进驻，啊，互咱家己山脚人的一寡生活品质过来提高。县议员简世胜、林永宏议员期许在完工之后，能够让三角里居民及长辈有更好的场地使用。啊，咱的里长吼嘛，为了这个经费吼，嘛真认真来招商吼，由咱公所吼。啊，来个发包来个做吼，啊，让咱里面哈、有一个真好的所在吼，啊，会当搁加做一挂活动，咱山脚里面吼、有真好的休闲活动的所在。啊，每一处吼，对主本拢爱去伫室外吼，所以这个是应该值得重视的一个问题。啊嘛，恭喜咱山脚里一位所未来有二楼的好使用。啊嘛，感谢咱草屯镇公所吼，这处专家啦吼。啊，来用镇公所的经费来给兴建完成。县议员简景贤、廖子佑议员不仅肯定里长的用心，也希望未来能将社区福利提升。啊，来做到第二期的这个工程啊，我嘛真希望讲同款的人会当发挥到吼，啊，第一期的这个作用啊吼，啊，阮一定会尽心尽力过来为地方吼，啊，为社区，啊，为这个活动中心过来努力，过来打拼。咱里长嘛非常用心吼，啊，特别来向。咱这民意代表甲镇公所来争取吼、要来甲咱这个集会所啊，搁塔二楼的啊，希望讲会当来充实着咱山脚里这个里面活动的空间。县议员李周忠、简俊廷议员感谢镇公所筹措的经费，不仅造福里民，也解决地方长期的困扰。咱二楼真健康呢，会当讲。阁真侪休闲娱乐的空间啦吼，关怀祭奠吼，啊，共餐吼，啊，厨房拢无问题吼。室内还阁真侪爱建设的吼，爱过来建设的各方面吼，啊，我嘛拢会过来认真争取吼。我们除了感谢哈镇长，还有里长及各级民意代表的努力以外哈，希望在这里集会所盖完以后，能够提供我们三角里里面哈。一个很完善的这个活动跟集会用地，期许透过里长及各级长官的奔波及努力之下，未来二楼增建完之后，能够提升居民的生活品质，也提升社区长辈的照顾服务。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。